有个时候，焦萨罗国的波斯匿王中午去拜见佛陀，他顶礼佛陀后在一旁坐下。佛陀说：大王，你从什么地方而来？世尊，还是昨天那件事情。世尊，我昨天来过您这里，告诉过您我正在处理钱庄老板财产的事情。昨天我们舍卫城里有个钱庄的老板过世了，他没有孩子和亲人继承财产。按照我们国家的规定，没有继承人的财产全部都要收归国库。这个钱庄老板，他拥有的黄金就价值800万，还不用说他拥有的其他那些白银珠宝的价值。可是我们搬运他财产的时候，却发现他吃的是发酸变臭米糠熬的粥，他穿的是打上了3个大补丁的旧衣服，他坐的车是老旧不堪，用树叶当伞盖的牛车。我们实在是想不通，他一个钱庄的老板，如此的有钱，过的日子却这样的寒酸。昨天我到世尊您这里来，您教导我要正确合理的使用财富，可是我心中还是有很多疑惑。像钱庄老板这样吝啬的人，他过去是如何修出福德的呢？他为什么会这样的富有呢？他为什么会没有孩子，没有财产的继承人呢？他为什么这么的富有，还过着如此寒酸的生活呢？我还是不明白，不清楚，所以我今天再次到世尊您这里来，想请您为我解除心中的疑惑。大王，那位钱庄的老板过去曾经供养饮食给一位叫多迦罗湿气的修行人，这位修行人已经独自证悟正觉。他曾经对多迦罗湿气独觉圣者说：大德，请您接受我饮食的供养。之后他就放下饮食就离开了。可是他后来反悔了，他心里想，这么好的饮食，我却给了一个不能给我创造利益和价值的出家人。我应该将这些饮食全部都给我的仆人、工人吃，这样还有意义点。毕竟我的仆人、工人还在为我服务，还在为我赚钱，并且这个人还因为与他的兄弟争夺财产的缘故，杀死了他兄弟唯一的儿子。大王，那个钱庄的老板，他因为供养饮食给多迦罗湿气这位独觉圣者的缘故，获得了好的果报。他7次上升到善道、天界享福。上升善道、天界的福报耗尽后，他余下的福报让他7次投生在舍卫城做钱庄的老板，家财万贯。大王，因为这个钱庄的老板供养饮食给多迦罗湿气独觉圣者后又反悔了，他心里想，这个出家人无法给我创造利益和价值，我不该供养饮食给他，我应该将这些饮食全部都给我的仆人、工人吃，毕竟他们还在为我服务，他们还在为我赚钱。就是因为他反悔了，所以他虽然很富有、很有钱，可是他的内心却无法接受享用美妙的饮食，而去吃发酸变臭米糠熬成的粥。他的内心无法接受穿着漂亮的衣服，而去穿破旧打上3个大补丁的衣服。他的内心无法接受坐华丽的马车，而去坐破旧不堪、用树叶做伞盖的牛车。这些都是因为他后悔供养饮食给多迦罗湿气独觉圣者的缘故。大王，那个钱庄的老板为了与他的兄弟争夺财产的缘故，杀死了他兄弟唯一的儿子。就是因为这样的缘故，他得到了恶报。他在地狱里面被煎熬折磨了好几十万年的时间。当他杀人生在地狱受苦的恶报耗尽后，那些残余的恶报让他后来投生7次都没有孩子，都没有继承人，财产全部都被国王没收入国库。大王，这个钱庄的老板，他供养饮食给多迦罗湿气独觉圣者种植出来的福德，在他的这世已经全部耗尽了。然而他又没有种植新的福德，他成为了没有福德的人。他因为没有福德的缘故，将要下堕到地狱去受苦。大王，实际上这个钱庄老板他在死去的那一刻起，就已经投生在地狱受苦了。粮食、财富、黄金、白银、珠宝、世间的财物，以及仆人、工人、佣人、服务伺候跟随自己的人，有哪一个是可以在自己死后带走的？在自己死去的那一刻，这些全部都要舍离，没有一个是可以在自己死后带走的。只有自己在世间的身体行为、口说言语、内心升起的念想做下的善事种植出来的福德，做恶事造下的罪业是随时都陪伴在自己的左右的，是可以在自己死后带走的。
这些做善事获得的福德，做恶事造下的罪业是与自己形影不离的，是如影随形陪伴自己的。因此要多做善事，为自己的未来世积聚福德，福德的多少可以决定自己所生的类别，决定自己投生的地方。福德深厚的人投生到富贵之家，上升到天界享福，甚至于永远从生死的轮回中解脱出来。福德薄弱、罪业深重的人投生到贫贱之家，甚至于下堕到地狱、恶鬼、畜生三恶道，去受无尽的煎熬和痛苦。这时佛陀说偈言：古物负金银，如何为所有？奴下男佣人及他从属者，悉皆不随行，一切皆离去。依于身之行，以及口意行，唯此彼身物，即随之而行。一切皆一业，如影之随行。然则行善事，积善为未来，功德是后世，众人度今场。